我们接着来观看第二局的比赛，孙颖莎对战陈梦。孙颖莎已经是率先赢下了一局。陈梦第一局呢上来失误连连，我们看看第二局他能不能及时的调整回来，争取啊把自己最佳的状态给找回来，这样呢啊两个人的比赛会打得更加的好看。当然了，从我个人的角度来看呢，非常的希望双方能够打七局，让球迷们能够切切实实的看一场非常过瘾的比赛。接发球，选杀直接抢攻。3-1。第二局陈梦还是失误偏多。5-1啊，还4-1。陈梦啊，面对孙颖莎强势的进攻，现在好像没有找到头绪。5-1。那虽然来到半决赛七局的赛制很难爆冷，但是那如果球员在连落后两局的情况下的话，很难是完成逆转的。因为所承受的心理压力非常大，同时呢还要考虑到对手呢在实力上都是非常的旗鼓相当。5-3。陈梦连下两个球，这个球非常精彩，借力打力，一个反手的推挡。打相持。3-7。下再得一分。第二局如果陈梦不能及时调整啊，如果比分就是不能追上来啊，这一局陈梦想要逆转的话还是比较困难的。
4-7。孙沙也出现了一次失误。今天新乡的现场同样是座无虚席。作者是陈幸彤，陈幸彤在今天晚间的比赛当中呢，是输给了王艺迪。9-4。梦再次出现失误，这一次失误呢，直接送孙颖莎拿到了第二局的局点。那这一局就此也是失去了悬念，陈梦现在可以准备第三局的比赛了。孙颖莎连赢两局。